你帮我接一下吧。嗯。喂，说我爸之前呢，我家的财政大权不在我爸手里，在我妈手里。哦，不信吗？那你跟我爸说。是谁呀？我都说了不借不借，天王老子来了也不借。谁呀？喂，老爷，你听见没？不是我爸不借给你，是你女儿不借给你。我爸爸过年时候去你家，不是你告诉我爸，以后一定要听你女儿的话吗？我懂你。喂，哎，你听话了。我。马上就过年了，我跟你说啊，假如要是有人问我，你就说妈妈前程远大，家里大，积蓄大，开销大，年龄大，前程远大。那你说我未来可期，这种行了吧？房贷分期，信用卡逾期，更年期，没假期。我那你说我万事俱备，这种行了吧？工作呗，人情呗，生活呗，处处呗，万事俱备。不是你到底会不会说话呀？你想让我会说话，我就会说话。妈求你了，家里要来个人啥的，你睡会儿觉行不？只要钱到位，你让我咋睡我咋睡。够吧。我只是想要一个冰墩墩，我只是想要一个冰墩墩，你就给我买一个吧。妈妈，现在啥情况？一墩难求。哎呀，我就是想要嘛。我有橘墩墩，你要不？别发呆。你有那功夫？看看谷爱凌姐姐，人家18岁，运动劲儿。你18岁吗？我18岁健在，行了吧？别发呆。人家落地金牌，你落地呢？哎呦我！我那人家妈妈是斯坦福毕业的，那我能比吗？那至少姥姥有这一手好菜呀，你咋一个没学会呢？你不用你在这说我，你等你到18岁的时候，我看你能干啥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我18岁和你一样。哎呦我你的孩子！哎，你俩干啥去啊？苏珊呢？你不去啊？哎呦，我不想去，那楼下人那么老多，还得排队。给红马呀？啥意思啊？红马不用排队呀？不是，我是那意思吗？啊，你说咱现在也大大小小算是个贵宾了吧？你说咱能不能跟他商量商量，插个队啥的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你就是警犬，你也得排队呀！我你真不知道我爸当初是咋看上你。我那么贤惠，还咋看上的？是，闲在家里啥都不会。不是你跟谁学的呀？啊，你能不能学点好啊？你好好学习，长大了给我买车买房。买车买房，我要给你买飞机，给你买火箭，我要给你买大炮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跟我俩开玩笑呢？啊，上哪儿干买飞机、买火箭、买大炮去？是你想跟我开玩笑？哎呦我走！哎，我当初啊遇见你爸，我以为是遇见了爱情。结果呢？我现在才发现我是眼睛不行啊！你还有啥想法咋？咋的不行啊？你就想想得了，我爸多听话呀！你睡了他就得睡，你醒了我爸就得醒。我爸一说话就是顶嘴，我爸不说话就是哑巴。声音大一点就是态度不好。声音小一点，这是做贼心虚。我爸一出去就是鬼混，你一出去就是聚会。给我爸花钱就是浪费，给你花钱就是投资。你别跟我说那么多，你就问你爸他幸不幸福吧。幸福啊？谁敢不幸福？你啥意思啊？我爸不做饭，谁敢做饭？我爸不擦地，谁敢擦地？我爸不洗碗，谁敢洗碗？
不是你什么意思啊你啊？我没什么意思，走大哥。你压岁钱放好了吗？放好了，我自己藏的地方，自己都得找半天。你这么小，拿那么多钱，它不安全。那也比放你那安全。不是，这话让你说，你是不是把钱给你爸保管了？我怕让你管别人兜里去了。你瞧不起谁呢？打定不服气啊？啊，你拿三个筷子来。哎呦，给那三根筷子。你用这三根筷子摆出一个品质，要是你摆出来了，以后每年的红包都归你管，你看咋样？这三根筷子，它怎么可能摆出一个品质嘛？来，你给我摆一个，我看看来。那万一我摆出来了呢？你要是摆出来了，你的压岁钱我一分不要。不仅如此，我再给你200。你说的，根本不可能。成年人说话要小心哦。我给你，你要那些钱有啥用啊？又不能坐摇摇车。你真拿我当佛系小孩呢？你这个只能坐摇摇车，我这个还能买好几个摇摇车。要不这样，我在这儿放100块钱，你也在这儿放100块钱，我数到3，谁先抢到钱就归谁，行不行？行啊，你说刚才数到几来着？3呢？再来一次，这次我出200，放在这边，你也出200，放在这边。你说吧，怎么了？这次咱俩掰手腕，如果手倒向这边，钱归我，算我赢；如果手倒向这边，钱归你，算你赢。怎么样？没问题。来吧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预备。等会儿啊。咋的啦？我这只手受伤了，换一只手。行，预备，开始！哈哈哈哈！我哎，你，姑娘，你这压岁钱拿来，我帮你数数呗。你是不是就惦记我这压岁钱呢？我，你再惦记，我告诉我老婆。我就是帮你看着，要不然一会儿就让你爸给你忽悠走了。那你现在干啥？不知道好赖呢，你放我这儿，他总比丢了强吧？放你这儿跟丢了没啥区别。我跟你说，就你这仨瓜俩枣，我还真看不上你，知不知道？那你眼红啥呀？我就是想帮你保管。我不用你帮我保管。你放心，长大了我都还给你，行不行？长大了还是你的。长大了你又该死。我永远在你眼里是长大的孩子，来不到你了。这今天都过年了，你欠我的钱是不是该还了？还什么钱？这不都是你爸管我借的钱吗？是啊，这是我爸凭本事借的，还什么还？你知不知道有一句话，好借好还，再借不难。刘备借荆州，他还了吗？诸葛亮他草船借箭。还了吗？我借给你爸钱是让你爸翻身的，我不是让你跟我翻脸的。看哪，以后借钱得看能力了。对呀，我就是相信你爸他有能力还我，我才借他的。我是说能承受借钱不还的能力。我哎，别走啊！我不走干啥呀？你替他还我钱呢？新年到，我还没给大家拜年呢。新年到，红红火火真热闹。小九携全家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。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好运来，财源广进，乐开怀。